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营电学教室。今天上的是台铁115年第9阶电机机械概要，选择题31题到35题。31题，下列何者会使交流电路的功率因素降低？答案选 C， 增加感性负载。增加电阻，它会让电阻的比例提高，然后会使电路偏向电阻性。功率因素就会提高，变成接近1。那如果是增加感性负载，会增加电路中的落后虚功，导致电流跟电压的相位角差距变大，从而使功率因素降低。32题，一个理想变压器10 kVA 2000转200，问二次侧满载电流 ，I2 就是用 S 去除以 V2， 算出来等于50。答案选 C。33题，变压器在何种情况效率最高？当铜损等于铁损的时候，会得到这个最大的这个效率。这个在讲义中有提到，要把它记起来。就是当变动损等于固定损失的时候，答案选 C。34题，直流发电机产生电压的主要原理为何？答案选 A， 电磁感应。发电机将机械能转换为电能的基本物理原理就是法拉第的电磁感应定律。35题，直流机中换向器的主要功能为何？换向器嘛，顾名思义就是更换方向嘛，那它是更换什么的方向？就是更换电流的方向。答案选 B。